谢谢。干杯。你还记得我们在梦幻王国的时候，你突然把你的矿泉水给我，说要是不介意就喝你的吧。我当时生怕被你看出我的心事，所以就鼓起勇气直接对着瓶口喝了，还好你没有继续喝，要不然要不然就像现在这样间接性接吻了吧。你是不是第一次在咖啡厅跟我见面的时候就知道我对你有意思啊？我又不是戈壁，没那么自作多情，不过确实以前我对女孩子的表白都避之不及的，只有你那次表白让我消除了对感情的洁癖。是华南，我喜欢你，这就是我唯一的真心。那天我看你哭，我心里很舍不得，我这里很痛，我真的，无论你对我有多少不谅解，或者说你觉得我没把话说清楚，但是我真的真的真的舍不得你。逞强说要喝到天亮，一杯就倒的盛淮南，不过还蛮可爱的。我也是，就算之前的暗恋再苦再难，我都不会放。